印度军队的战机为什么总出事？还真是防脚贴对联儿，邪了门了。买其他国家的飞机会坠落，自己研发的直升机会爆炸，并且竟然是在其他国家的国庆阅兵上。就这样，印度毁掉的飞机达到了惊人的上千架。而事后，印度怪天怪地怪空气，甚至还怪到中国头上。那美国更离谱，他们卖给印度的运输机出了事，竟然说是因为运输机用了中国二手手机的芯片，还真是盲人聊天，瞎话连篇呢。要说印度的战机阵容有多强，那不是吹的，绝对是汇聚了目前全世界陆地上最牛的战机，像苏30 MKI 战斗机。到现在也还是世界上最先进的战斗机之一，那就是小母牛飞上天，牛上天了。只有美国的 F-22A 能与安有 AL-31FP 推力矢量发动机和压抑的它一较高下，绝对是空中的杂技专家。而且印度还拥有 P-8 海神反潜巡逻机、环球霸主 C-17 运输机等，也都是世界上最先进的。而为了买这些天价的战机，印度人民已经不是勒紧了裤腰带，那是直接把胃给扣了，恨不得天天不吃饭来省钱。即使在疫情期间，印度政府也是豆腐脑摔地上，糊涂了，不先控制疫情，反而直接花了天价去买战机。所以估计印度那帮搞政治的上辈子都是玩收藏的出身，而且就好战机这一口。于是印度就在国际上天天喊，谁有好战机都给哥亮出来，哥最近手痒又想买战机了。这军购可是肥猪掉进了油桶里，那是从里到外都是油水啊。所以军工大国都很眼馋，美国要去的吧，而俄罗斯也不会干坐着，等英国和法国一看，一桌麻将就差他们俩了，自然也得不请自来。美国一拍胸口说，别看我买的有点旧，但质量绝对杠杠的，让你吊打南亚，横扫中东。俄罗斯拿着锤头往战机上哐哐两下，三弟啊，知道你们喜欢摔飞机，买我的，保证耐摔。而法国打感情牌，老铁，自己人不坑自己人，我自己装备都不够用，还卖给你，就问你买不买。英国呵呵一笑，嘿嘿，反正我是不做亏本的买卖。印度一瞧啊，众兄弟真给面子，于是就跟春节进年货一样，买。但买了归买了，印度愣是成了坠机专业大户，不是撞到了这儿，就是撞到了那儿，遇上良辰吉日还直接原地爆炸，到最后那是穷寡妇进当铺，人财两空。而只要是出了事，印度官方就发话，不是因为玉皇大帝放屁风太大，就是秦琼拜干爹认错了人，演习的时候误伤，哪儿都有错，反正人是一点错都没有，硬是把高科技干成了玄学。所以印度国家的那么多神还真不是白立的，本来待着天上就是图个清静，但看到印度人民的战机像苍蝇一样满天飞，可不就一巴掌给扇下来。于是印度老龙王搬家了，厉害了，半个世纪以来，印度空军一共毁掉了1000多架战机，而且什么机型还都有。就在去年的12月8日，印度从俄罗斯购买的米杠17V5直升机坠毁了，那可是孙悟空闹天宫，事儿大了。因为60多岁的印度参谋长等13人不幸丧生，这位参谋长可是皇亲国戚，而他选择的米杠17V5作为座机，可不是为了彰显勤政廉洁，那是枪头上的麻雀被吓怕了。因为之前他坐着自家的印度豹直升机出门时就发生了坠机，这可把参谋长吓了一跳，所以改换安全系数最高的米杠17V5作为座机。但老人进棺材早晚躲不过呀。为什么印度飞机总掉呢？里面的原因就是和尚敲木鱼多了。中国有句老话叫红粉赠佳人，宝马配英雄。飞机坠不坠机，第一因素肯定就是飞行员呀。要说印度购买的战机，那质量那科技含量绝对没问题，可到了印度飞行员的手中，反倒成了瞎子点灯，白费了。印度飞行员的水平那就是唱戏的骑马，真的不行。根据不完全统计，在印度的坠机事件中，因为飞行员的失误造成的占了1/3，不得不说他们一个个是武大郎娶了潘金莲，败家啊。
甚至在战争期间，印度的飞行员还大水淹了龙王庙，自家人专打自家人，不小心炸了自己的空军基地。更是在2019年，印度还有一个飞行员因为遇到技术故障，无意间却关掉了为飞控计算机供电的4个开关，最后导致坠毁。所以这些飞行员对于印度来说就是绝户得了败家子儿，那是明看不成器，丢又舍不得。但印度坠机这黑锅也不能全都让飞行员来背，毕竟坐在飞机里的他们也不想啊，这轻则受伤，重则要命的事儿，谁也不会主动做，所以他们只能是哑巴挨冤枉，有口难辩。如果楼塌了，肯定得找盖楼的。印度坠机也一样，这里边功不可没的就是印度唯一的飞机制造商斯坦航空公司。要是来形容这家公司，那就是电线杆上练把式，艺高人胆大。如果论资排辈，这家就是祖爷爷要孩子，辈分老高了。印度还没建国呢，它就已经成立了，而且发展到了今天，也是啥活儿都敢接。别说飞机制造了，就连航天电子、卫星研发都不放过。在他们眼中，就一句话：人有多大胆，地有多大产。而没什么大毛病的战斗机，只要在他们家修理过，那飞机不再是飞机，就是会飞的棺材。也因为这种神奇的能力，这家公司被授予了众多荣誉头衔，比如说印度人民亲切地称之为巴基斯坦的好朋友、印度飞行员的最大杀手、寡妇制造等等。如果细数斯坦航空公司的战绩，那就像趴在牛背上数牛毛，根本数不清啊！他们曾经组装米格21辆架，大修8架，后来坠毁了8架；米格-27装3修3，坠毁了4架；米格-21 BISON 飞机组装了1架，大修了1架，其中1架坠毁了。美洲豹组装了3架，大修了5架，后来6架坠毁。幻影-2000最惨，大修的4架全部坠毁。同样惨的还有3架全部坠毁的米格-29。最恐怖的是，在2013年的一整年，从印度斯坦航空公司出来的飞机挂了53架，别人都是上6休1，到了印度就成了飞6坠1。坠机简直就是馒头配稀饭，成了家常便饭了。所以虽然在短短的40-50年，印度就坠毁了1001架飞机，也不难理解了。而印度可用的也只不过890架。虽然印度牛皮吹得震天响，但顶尖战机自己研制不出来，买来了又看不懂代码，更不会自己写，自然就会产生一堆问题。更别提那些修理工了，往往在修理完引擎后，手里还拿着一大把螺丝没装上，这勤俭持家还真是做得十分到位。所以飞机不散架就不错了，要想不出问题，那就是白日做大梦，想得美呀！还有一点就是印度现在除了苏30和米格29K 之外，其他战机的机龄都相当老了。比如说被巴基斯坦击落的战机米格-21，在战斗机里绝对属于爷爷辈的。生产线早就停产了，一些零件根本没地方买，而不少卖给印度飞机的国家，那只不过是为了赚钱，谁还给他保证终身免费包修包换呢？再说了，那些军工大国更愿意看到印度不断的买飞机，这可是一位大客户呀。那飞机老了坏了怎么办呢？印度只能硬着头皮继续用，毕竟一架飞机动辄几十亿上百亿，又不是2元店里淘来的便宜货，这要是直接扔了，那绝对是伤口上倒辣椒油，肉痛啊！虽然他们的飞行技术是真不行，但就这还胸口挂邮包，满怀信心啊！跟德国人合作研发一种新型的直升机北极星，不过三哥做梦讨老婆想得美，非得驴子拉火车。在这辆轻型直升机上装满了各种东西，懂行的都知道这飞机铁定不行。但厄瓜多尔坟地里讲鬼话，还就不信这个邪了，直接买了7架，后来还没用了3年就坠毁了4架。关键的是，印度的北极星直升机真是癞蛤蟆不咬人，恶心人呐！偏偏是在厄瓜多尔的国庆阅兵时掉的，全世界的人也是小刀拉屁股开了眼了。从来没有见过有国家在国庆典礼上把战机当烟花放的，你说这脸往哪放啊？那把总统给气得脸都绿了。出了这么多档事儿，那一定是三哥有许多做的不到位的地方，但不管别人怎么看，三哥就是背上的灰自己看不见，反正就说都是客观因素造成的，像什么地球引力呀，还有环境天气导轨呀。最有意思的是，还有印度网友出来解释，说是巴基斯坦在诅咒印度，这不是钟馗给小鬼算命，
鬼话连篇嘛。还有让人无语的是，他们居然把锅甩给了中国。有一次，印度又坠毁了一架米格21战斗机，虽然许多人已经习惯了，不过该调查还是得调查，该写报告还是得写报告。但经过一通折腾后，他们竟然给出了一个解释，说什么这架战斗机的好多零件是通过非正当的渠道购买的，并且全都是中国制造。这还真是癞蛤蟆跳舞，人丑玩的花呀！什么时候战斗机这种顶级军事武器零件都要从民用企业进口了？别说中国了，全世界哪家民用企业这么牛，能生产军事武器的零件了？三哥不去查查人，看到底是他们谁敢顶风作案，偷偷购买不合格的零件，也不去整改规章制度，倒是一心想着碰瓷儿中国。当然了，印度人这么想，咱们还能理解。关键是美国科技水平如此高，竟然也插一脚，那跟印度就是瞎子看龙虾，一对虾呀！当时美国又去印度捞外快，卖了大力神运输机，印度就跟吃了糖豆一样，乐得合不拢嘴。但他们是花桥没到就放炮，高兴得太早喽。因为印度所购买的大力神运输机果然名不虚传，大力想跟印度国土拥抱，时不时就往下掉。美国一听坐不住了，他们这大力神运输机出现这种情况，还是大姑娘做花轿头一回呀，所以就跟印度一块调查原因。最后的出来一个结论，这让许多人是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原来美国说大力神运输机使用的芯片是从中国深圳进口的不合格的产品，是深圳一家公司回收了二手旧手机之后，把里面的芯片卖给了美国的军工企业，这是明摆着疯子做报告，胡言乱语呀！美国军工用的是中国进口的二手手机的芯片，这谁能信啊？真的是侮辱别人的人格，还侮辱别人的智商。所以说呀，想发展科技和国防，要的得是匠心，更要的是自力更生。如果自己实力不够硬，一切都是无用功啊！对此大家有什么看法？欢迎留言讨论。